大家好，我是悉尼老张。今天10月24，星期五，晴空万里，是个徒步的好天儿。我将从 Woodford 车站步行到墨菲山谷营地，然后返回，全程12公里。一下火车，我就觉得清新的空气像是被刚洗过的玻璃，透亮而薄凉。我从 Woodford 车站下车，铁轨的金属气息还未散尽，山林间的风已经悄悄迎面拂来，带着湿润的桉树香与泥土味儿。这个小镇有2条南北走向的马路，我现在走在的这条马路是 Bedford 马路，隔壁是 Oaks Road， 它是一条25公里山地自行车赛道。这是 Turpentine Track， 我决定走小路。这是通往墨菲山谷露营地的一路向下的小路。起初的路是快活的，厚厚的落叶在脚下沙沙作响，声音清脆的让人忍不住想踩得更重些。阳光透过树干，在铺满桉树的地面上投下斑驳光影，看看这个，仿佛走在会流动的金色地毯上。只是偶尔需要跨过横卧的树干，但蓝山的脾气总是多变的。不过半小时的光景，林子的密度便悄悄改变了，光线骤然暗了下来。那些在入口处还彬彬有礼的灌木，到这里已经是挤挤挨挨的，占满了小路两侧，树枝低低地横斜着，不得不时时低头弯腰。眼前这段路向下倾斜的有40多度，干树叶像是润滑剂，使得每走一步都很艰难。这时登山杖就发挥了它的作用，成了防滑最得力的工具。先要扫清蜘蛛再前行。对，它也是清除蜘蛛网的最佳工具。每条路有每条路的特点啊。这是我在自言自语的解闷儿。看着有点踩，但是踩在干树叶上就会打滑。周围这个坡有45度，所以很滑。接着下山，现在还在继续下山。你可以看那是一个山谷，下到这个山谷里去。每一步都很艰难。坏了，这个桥塌了，这儿个什么意思？过来了。下边我关掉背景音乐，你们听听山谷里的鸟叫声。在自然界中，长得好看的鸟叫的就很难听，长得不太漂亮的鸟叫唤的就非常好听。
这是澳大利亚的特产，苍蝇在叫。到了露营地了，你可以看这儿是一个大的一个棚子。车都可以开进来。这里划分了5个区，要在网上预约。每个区只允许1个家庭。给准备的有桌子和烧烤盆儿。这边是停车位，每个停车位之间都有50米左右远，靠树林把它们自然地分隔开，私密性非常好。我现在走大路返回到 Woodford 火车站，结束今天的徒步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下期再见。